大家好，我是老周。今天我们南通外面的气温是最高温度是39度。那么老周呢想去看一下这个天气呢，在那个房车上我们到底能待多久？这不老周刚刚换了那个房车的太阳能板，那也看看太阳能板在这个天气它的能效是多少。现在是中午的12点。快到12点了，外面的气温呢，现在差不多是36.5度。好，我们现在去房车上去看一下。天气这么热，我们这个紫狼湖的营地的那些房车都已经出去到西北方向去避暑去了，只剩下我们几辆拖挂房车孤零零的停在这边。实在是太热了。今天的太阳太强了，车内温度现在是44度。这个空调吧，不是空调，库仑计现在显示电量是100%，然后现在电也充不进来，可能需要开一段空调，然后把它的电池的这个电量先降下来一点。现在12点11分，我们把空调的温度设在了22度，看看多久它的这个温度能够下来，然后1个小时的耗电大概是多少。这里要吐槽一下这个空调，这个海尔的24伏的其实是货车空调，实际上虽然它的功率不是很大，但是相对的它制冷量就很小。你看放在这个风口，它的最凉的温度也只能到28度左右，可想而知整个房车里面凉下来需要多久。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噪音，因为它顶置空调，它的噪音巨大，放在上面就像一个拖拉机一样。看来这个房车这个白天是真的是没有办法，即使是有空调，有条件的还是要装这个家用空调现在看呢，它的功率又上去了，变了704瓦。这里面如果再加上太阳能补电的话，它的耗能至少是900多瓦，其实也不算很省电了。A few moments later， 经过了差不多1个小时吧，房间的气温呢从44度到了34.5度，下降了10度不到吧。怎么说呢？这个制冷率还是不行啊。按照这个效果的话，肯定是达不到28度左右。好，我们现在把空调关掉，然后看一下太阳能的补电效率是多少。好，关掉了。现在是这个库仑计一闪一闪的，就表明它在补电。补电的功率是200多瓦，效率也不是很高啊。现在去室外看看，室外的温度是多少？哎呦我去，太热了。室外的温度大概在38度左右。还在上，肯定有39度。later， 那么在接近差不多2小时还差10分钟，这个房车内的温度降到了29.9，差不多30度吧。耗电呢，现在也是剩余79%，差不多1个小时耗电差不多10%几吧。这上面显示还可以运行5个小时带45分钟，所以这个4度电的电池也就只能工作个7、8个小时吧，最多。那么呢，经过2个半小时的测试，老周发现这个房车除非你是在用电无忧的情况下，
基本上在这个外面气温39度的情况下，你是没有办法待的。基本上经过2个小时，车内的温度才能基本上可以达到你体感比较舒适的程度。一般的12伏、24伏的空调，它的制冷量太小，还是不太合适在这种天用。一般的话还是要装那个家用空调。但是即使是家用空调，这个耗电也是受不了的，因为在这种气温大概是在40度左右的天气啊，这个空调基本上是全速运转，再大的电池也是受不了，除非是在用电无忧的情况下。所以一个结论，房车在夏天还是要去到气温低的地方，如果有条件的话，去到西北东北这些地方，天气凉爽的地方，这才是房车正确使用的方法。车外温度现在已经到了39.5度了，快40度了。这个天还是在家吹吹空调不要在外面玩房车了。